五台山是著名的佛教名山，文殊菩萨的道场。五台山自东汉建寺庙以来，已有2000多年历史，是我国最早建寺的地区之一。在这里，清庙和皇庙共同存在。清庙皇庙共一山，和尚喇嘛同诵经。在五台山，汉传和藏传佛教和谐相处。五台山历史上寺庙最多时曾多达300多座。脍炙人口的小说《水浒传》中，武志深就是在五台山出家当和尚的。现在五台山仍有寺庙近100座，众多游客和佛教信徒慕名前来五台山朝拜。眼前高大雄伟的白塔是五台山的标志。这座风光旖旎的寺院叫塔院寺，巍峨的白塔高75.3米，比北京北海公园的白塔还高。白塔称释迦摩尼舍利塔，地宫中藏有释迦摩尼的真身舍利。在五台山新建佛寺之处，此地建有一座佛祖舍利塔，称为慈寿塔。元大德6年，尼泊尔工匠主持建造了这座白塔。白塔将早先的慈寿塔置身于腹中，从此高大的白塔成为五台山的标志。到五台山朝佛的人们大都要来塔院寺叩头念经，转动法轮，绕行白塔还愿。塔院寺还留下了一段中国革命的足迹。1948年春，毛主席与党中央领导离开陕北，前往西柏坡，路过晋西北、川雁门、过代县，途经五台山时，曾在塔院寺住了一宿。这是当年毛泽东、周恩来任弼时等中央领导人的居室。毛主席在此还留下了题词：从建立山西的五台山，到建立全中国的五台山，争取最后的胜利，给五台山留下了美好的回忆。我们来到五台山最古老的寺庙显通寺。显通寺建于东汉永平年间，至今已有2000多年。它与洛阳白马寺同为中国最早的佛寺。显通寺是五台山规模最大的寺院。显通寺挂的匾额是大显通寺，文殊殿是大文殊殿，彰显了显通寺在五台山佛寺中的地位。这座带有欧式风格的建筑叫无量殿，殿内供奉着无量寿佛。
从外面看，是上下两层七间的楼房。进入大殿里面，只有一层三间，殿内无梁无柱，故又称无梁殿，是中国古代砖石建筑的杰作。无梁殿后有座金光闪闪的殿堂，那就是显通寺的通殿。经过无梁殿，踏上台阶，来到铜殿前。铜殿前原有五座铜塔，象征五台山的五座台顶。在日本侵华期间，被日寇盗走了三座，后来只好以铁补筑三座立于原处。现在整修后，以金箔装饰铜塔和铜殿，在阳光照耀下，闪闪发光，金光四射。明万历年间，妙峰和善化缘铸造了三座铜殿，分别置于四川峨眉山、南京宝华山、山西五台山。历经沧桑，如今保存完整的只有五台山这一座了。显通寺旁是罗侯寺，罗侯罗是释迦牟尼之子，后来成为释迦牟尼十大弟子之一。罗侯寺始建于唐代，原为清庙。康熙皇帝敕令罗侯寺由清庙变为皇庙，青海、西藏的喇嘛将信众都要来这里朝拜。罗侯寺由引人入胜的开花献佛佛殿，佛坛下装有机关，随着转动，莲花花瓣一开一合，佛像时隐时现，出现罗汉过江的情景，神秘有趣。开怀圣的灵柩峰上有座宫殿般的金碧辉煌的寺庙，这就是五台山规模最大的黄教寺庙菩萨顶。传说文殊菩萨在此显圣，因此又称真如院。山前的台阶有108级，登上了菩萨顶，按佛家的说法，就等于把人世间的108种烦恼踩在脚下。菩萨顶是清朝皇帝朝拜五台山的行宫，康熙皇帝下令菩萨顶的大殿覆盖皇室的琉璃黄瓦，显现了菩萨顶皇家寺院的尊贵地位。菩萨顶极盛时期在清朝，顺治17年，菩萨顶由清庙改为皇庙。康熙皇帝来朝拜了五次，乾隆皇帝朝拜了六次。五台圣境的石牌坊是康熙皇帝亲笔题的，这是乾隆皇帝为菩萨顶题写的御碑。菩萨顶有个传奇的大锅院，这里放有四口大锅，其中最大的一口铜锅直径 2.04 米，深达 1.15 米。四口大锅供作佛事时制作供品专用，乘坐交通车来到台怀镇西南十里的镇海寺。镇海寺坐落在浓荫苍翠、古松掩映的山林里，
镇海寺是个传奇的寺院，传说顺治皇帝因爱妃去世伤心欲绝，晚年俱灰，遂到五台山出家做了僧人。据说顺治出家的寺院就是镇海寺。康熙皇帝五次朝台，既是拜佛，也是暗中寻父。镇海寺内有座宝塔，这是三世张家活佛的灵塔。三世张家是乾隆皇帝的同学，去世后灵骨葬于镇海寺。三世张家活佛的灵塔造型别致，雕刻精细，母藏教徒到五台山朝台，大德要到此瞻仰张家活佛。这是位于台怀镇东北的碧山寺，因地处五台山北台顶叶斗峰之下，又叫北山寺。碧山寺有一大传统，凡出家僧人或四方居士到此都可免费食宿，没有路费，寺内还会给予接济，因而寺院又称作护国碧山十方普济禅寺。许多朝台的教徒都把这里作为避朝之地。碧山寺创建于北魏，重建于明代。传说宋朝杨家将中的杨五郎出家当和尚，最早投拜的就是五台山碧山寺。杨五郎教练生兵抗击辽军，威名远播。五台山寺院众多，星罗棋布，寺庙林立，有五台山风光旖旎，景色迷人，佛教圣地，文殊道场，历史悠久。